let's get ready for church. Well, let's find our seats. We come to worship our God, worship our King, lift up our King. Let's find our seats. Let's get ready. Gonna worship, gonna praise. We're gonna lift Him up in this place. Lord, in our hearts, in our minds. Oh, we're gonna worship and glorify. Because you, Lord, you win the battles. And the battle is yours. Come on now. Oh, it always sees the battle, Lord. You see the victory. When all I see is the battle, you see my victory. When all I see is the mountain, you see a mountain move. And as I walk through the shadow, your love surrounds me. There's nothing to fear now, for I am safe with you. So when I fight, I'll fight on my knees, with my hands lifted high. Oh God, the battle belongs to you. Every fear I lay at your feet, I'll sing through the night. To you. And if you are for me, who can be against me? For Jesus, there's nothing impossible for you. When all I see are the ashes, you see the beauty. When all I see is a cross, God, you see an empty tomb. So when I fight, I'll fight on my knees, with my hands lifted high. Before us, nothing can stand against the power of our God. You shine in the shadow, you win every battle. Nothing can stand against the power of our God. Almighty fortress, you go before us. Nothing can stand against the power of our God. You shine in the shadow, you win every battle. Nothing can stand against the power of our God. Almighty fortress, you go before us. Nothing can stand against the power of our God. You shine in the shadow, you win every battle. Nothing can stand up.
belongs to you. All I know is this. And all I know is this. There's nothing that you miss. If it's not beautiful yet, it's gonna be. And there's no fear or fight that takes you by surprise. If it's not beautiful yet, it's gonna be. And I believe all that you start to complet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And I believe you never stop taking me. From glory to glory. Can't see beyond a thousand things gone wrong. If it's not finished yet, it's gonna be. Yeah, amen. And all that's unredeemed, and all that's still unseen. If it's not finished yet, it's gonna be. And I believe all that you start to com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And I believe you never stop taking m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Of you this morning, Lord, changing us from glory to glory. Lord, I know this. If I believe it, Lord, we're going to see it. And I will see it when I believe it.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I will see it when I believe it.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yeah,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I will see it when I believe it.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I will see it, and I believe it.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I believe all that you start to complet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And I believe you never stop taking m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Sing it with us, come on now. Yeah, I believe. Stop taking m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One more time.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Oh, lift your hands and give Him praise, yes. Hallelujah, Lord. Oh, you're changing us, Lord, from glory to glory. Lord, more and more into the image of you, of your likeness, of your grace, of your peace. Lord, as you fill us with your joy, and your pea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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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改变我们，从荣耀到荣耀，和昨天是不一样的。到明天，到下一个日子，主啊，在这个旅程当中，主啊，我们从荣耀到荣耀，你把这些带到我们面前。当我们感觉不到的时候，当我们不想要的时候，你总是在那里帮助我们，在所有的境遇当中，所有的事情上，我们信靠你，把我们带到这个地方。
我们信靠你，我们依靠你，我们互相大家互相的打个招呼，碰一下胳膊肘。赞美神，我们请大家坐下。祝福你们，欢迎你们来到这里。赞美神。现在请把灯光打开。你们是不是足够的时间来打招呼呢？还要更长的时间吗？欢迎你们来到回到神的家中。Well, don't shut me down. Amen, hallelujah. So we're just again out of lockdown. 我们再次的出来了这个封锁，然后我们可以抓紧这个时机。明天又可能又封锁，我们不知道。我不是说要说负面的话，有时候现在就是这样。现在抓紧机会，我们今天早上有一个聚会。进入圣灵当中，神祝福我们。今天早上你们来是受祝福的吗？是的，我们要神的祝福啊，浇灌在我们的身上，我们会被他所支持，给我们力量，在这个礼拜去跑我面前的竞赛。哈利路亚！我们现在是
醒的。It's good to sing and declare our faith. 来宣告我们的信心。It's not quite the same as singing in the lounge room. It's better at church. 在教会里面唱和在家里的客厅里面唱是不一样的感受，是吧？ But it's great to have you here and all those online. 你们所有在网上去看聚会的人呢，也欢迎你们加入我们。我们出来了这个。限制，如果你来到第一次来到教会，或者说你不管你是不是第一次来到教会，都需要去扫码，去扫二维码。嗯，然后这个我们需要戴口罩，这是政府的规定。Amen. Amen. We got some friends from Ballarat here. 今天早上有一些 Ballarat 来的朋友 ，Martin and Miranda, welcome. Great to have you here. 欢迎你们大家来到我们中间。上次你们来，以后我们的这个教会装修过了，可能好几年吧。你们还是看上去很棒，很棒。That's meant to be reversed and given back. Well, I'll receive that later. praise God. Now it's great to have you here, and Sandy and the family. Great. 还有 Sandy 和他的家人，还有其他的人来到我们的当中，非常好，赞美神。We're going to have some coffee. 一会儿我们会有咖啡和茶的供应。Crossroads Cafe being Crossroads 的这个咖啡馆会打开，在聚会之后，你们可以留下来一起的喝咖啡交谈，因为我们很多时候都不能够来教会，在今年当中，当我们有机会的时候，我们就抓紧这个机会，因为不知道明天会发生什么。所以今天就是好好的享受当下，去抓住神给我们的机会，关于神的事情，关于神在你生命中做的事情，然后会有。你知道，当我们阿门讲完之后，我们的教会并没有结束。We had the funeral for Trinlan on Friday. 星期五，我们给川兰阿姨举行了葬礼，在星期五。然后现在伊恩和 Samuel 在这里。Anna 和 Kathy 还在，姐妹两个还在墨尔本。你们中间有些人可能看到了这个聚会的录音在我们的教会网站上有一个链接，你可以去回放基督徒的葬礼的好的最好的部分就是我们知道他在哪里，里面有平安有悲伤，你可以有悲伤，但是你却在你的悲伤中有平安。你说这是可能的吗？不，没有神是不可能的。有神在你的心中，你就有这样的平安。你知道他在天上等着我们。春兰，我们知道他的平安，知道他的这个未来在哪里，我们的未来在哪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信息。当我们举行葬礼的时候，我们有失去，我们有悲伤，有痛苦，但是我们有平安，知道他在天上。因为神的话语，因为所有信靠耶稣基督的人都有盼望，很多来为他而活的人，这是他所要做的。Anna 和 Kathy 说的，他在就是这个春兰在他最后的几个星期Kathy 觉得说让妈妈写下来十件事他觉得很感恩的事情，他和神的关系什么的，他这是非常好的，这是非常好的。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是不是可以作为一篇讲道了。那他以前在这里，在这么多年当中，在这里聚会，然后他会伸出手来他会写说神怎么改变我们的心我有一篇道要讲，但是我们看圣灵怎么带领我们，这是非常好的一个葬礼。我们感谢神。那他的感谢神给他给我们的友谊，还有在所有的。那他也是留下了一个很好的一个遗产，一个留下了一个很好的一个榜样。感谢神。Now we'll slip into some announcements. So just a couple little things before we continue. Just make sure that our phones. 我们的手机请调成静音。Especially, who knows that. When we're doing the online stuff, and we, I think we must have been doing the round the table or something. Oh no, it was Pastor Peter might have been preaching the sermon. 是彼得在聚会当中。His phone rang, and I think it was Linton, wasn't it? 是 Linton 吗 ？Linton was while he was preaching, and it came up.
So it's all right to ring the pastor during the sermon. That's what. 那打电话给牧师，在他讲道的当中，是没有关系的。And he'll bring them through as well. So it's an incorporation here. Maybe praise God, not really. okay. But just put them on mute. That'd be fantastic. 请你把手机打成静音。Come around and do things. Right. Some good news. 好消息，好消息。有没有人过生日？他在吗 ？Raylene 的生日。Sister Riles. Raylene 的生日在星期三，八月十一号。And 21 again. 他再次二十一岁了。I don't know if it's the third time around or not. 是不是第三次二十一岁？我知道他二十一岁。So happy birthday. I hope you had a blessed day. 感谢神，他是一个有一个受祝福的生日，在 Crossroad。和 Green 的家庭发出来的祝福。我们越来越大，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我们来承认你的生日。记得在两周之前呢。The push to remove the Lord's Prayer out of the 就是在维多利亚的这个议会要取消主的祷告这个提议已经被拒绝了。我不知道是谁提出来他在是谁发表演讲的我妻子会记得从哪里找到。这个视频说得非常好他已经在这个特别的礼拜呢有一万多个这个一万一千多封email 来去抵挡这个提议这是个好消息所以在这个维多利亚的议会当中现在还是要做主的祷告To the works of the enemy. Amen. I praise God. Amen. Okay, youth night. Youth 的青年会。Well, I didn't, but they had a youth night last. 昨天晚上 ，Ricky Josh 他们有一个youth 的青年会聚会。And I believe they tried out some hot pizza. 他们也吃了有一些活动啊，有一些节目，然后他们也吃了披萨。Chili flakes and as much jalapenos, whatever they're called, as they could put on there.And they brought hell, yeah, because they're hot. 非常辣的这个披萨。Josh was telling me, he said, "Oh, I didn't mind. I didn't need a drink after." Josh 说呢，我其实不需要喝水，因为我还好。Pretty hot. 觉得还好。Got you cooking. So that we do all sorts of activities at youth. 在 youth 当中呢，他们做很多很多的，有很多很多的活动，然后回家的时候，他们的生命中充满火，包括嘴里面充满火，圣灵的火。那年轻人参加这样的活动很重要，因为他们可以把他们的生命呢，他们的锚抛在耶稣基督的里面。星期三的聚会，晚上的聚会七点钟，我们结束了这个系列，就是。向上和超越这个物质界，超越我们所活的这个物质的世界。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更好的系列它在下一个阶段我们会来放。Living in the above and beyond. Amen. So it's all connected. 都是有联系的。那你们星期三晚上呢，也可以去参加网上的聚会。我喜欢这些系列，因为我们需要听见一些东西，是反复的在听，重复的在听。你相信吗？It's true, isn't it? I mean, what was last week's sermon about? 上个礼拜讲了什么？About Jesus. 关于耶稣 God was in there somewhere. 是的，神讲到耶稣，讲到神。Reminded, 我们需要被提醒、啊，所以为什么系列是好的？因为我们最近会有很多的系列圣灵带领，神带领，我们的牧师会教导很多的系列。神在这里面也帮助我们，给我们方向，给我们恩典祝福。比如说。Amen. 我都差点要讲到了，然后我们都可以回家了。所以现在是这个十一奉献的环节。我们给神在这个礼拜。当我们给的时候呢，我可以讲细一点吗？请 Martin 弟兄上来。Got the okay from the boss? Yeah, just share a little of what tithes and offerings means to you. 请你分享一下那个，这十一奉献对你来说的意义。
在我们的旅程当中，神祝福我们很多很多很多次，我们从来没有缺乏过。我们知道神对我们是非常的慷慨的，我们不可能给神更多，我们不可能 给神太多。他给我们一个，有一个时候他给我们 一个、机会 给予钱财，给我们恩赐，我们可以去用这些恩赐。我们不能够把这些东西藏起来不用。当他祝福我们的时候，我们祝福其他人，我们都为他的国度的扩张来做这些事，财政也钱财也是需要的时候，不只是为这里，还有为了外面的全世界的这些传教士。我们会要负责任，就是说我们有这么多的富裕的钱财，有这些物质，但我们需要去给予，去给予，去帮助别人。很多事情到最后都会万事效力，到最后神会让事情万事效力的，让爱神的得益处。有时候你不知道，有时候 你不知道你的钱哪里来的，你的供应哪里来的，但是你的这个供应是永远不会缺乏的。请我们来祷告，感谢主你为了这些十一奉献你会要去让他去增添增多，然后去用到你的国度当中，所有相信的人、信靠的人都得祝福，给予的人都得祝福，你会好好的使用这个十一奉献。以主耶稣名祷告，阿门。祝福你们。也请这个乐队非常好的一点，你们不可能给神太多的，这是我们给予的人的心态。我们给的更多，神就更多祝福我们，赞美神。但是我们给予并不是目的是要得到祝福的，得到更多，我们的动机不是这样。谢谢 Martin。 现在我们唱下面一首歌，预备好你自己来参加来吃圣餐，请大家站起来，我们来唱这首歌，这是我最爱的歌之一，我有太多的最爱的歌。它叫做 Miracle， 就是神迹。它让瞎眼的得看见，聋子听见。这个话语继续唱，他在我面前工作。今天早上，你知道神在我们这里吗？我们不是单独在一个房子里，我们相信神的同在，在这个地方。他爱我们，他给我们所有的人满足我们的需要，带来医治，带来恢复。我们知道神给我们带来的这一切。当我们唱这些歌的时候，我相信，相信你，相信神是行神迹的神。每一天，主，我们邀请你今天早上在这里。更新我们的灵魂，把我们带到这个地方，真正的Moving in our midst, Lord. Let's worship Him this morning in Jesus' name. The one who made the blind to see is moving here in front of me, moving here in front of me.The one who made the deaf to hear is silencing my every fear, silencing my every fear. I believe in you, I believe in you. You're the God of miracles. I believe in you.I believe in you. You're the God of miracles.
impossible is reaching out to make me whole, reaching out to make me whole. The one who put death in its place, his life is flowing through my veins. His life is flowing through my veins. I believe in you. I believe in you. You're the God of miracles. I believe in you. I believe in you. You're the God. Hallelujah, 你相信吗？这是一位充满神迹的神，他曾经是，现在是，以后也是。他会做不可能的事，主啊，因为他没有道的时候，主会开道路；当没有门的时候，他会创造一扇门。当然，神也会关门。你会做不可能的事，在我们生命中，有时候我们看见一些事情，看上去是不可能的。但是神的恩典会来拯救我们，他会给我们希望在里面，他会大有能力，我们会超越物质界，看见灵界，看见神你的世界。当所有的事情是不可能的时候，当医治来的时候，当平安来的时候，当我们所有的需要被满足的时候，single occasion as we allow it.
当我们需要的时候 Lord, we pray, do the impossible 做不可能的今天早上 Lord, as we open our, 当我们打开 Lord, open our minds, 我们的心我们的思想 to you, to minister, 来去做见证今天早上 your word, your truth, 你的话语你的能力 your grace, your power, 你的大能 and develop our relationship, 来去、发展我们之间的关系 Lord, with you, enriched with you in our lives, 在我们生命中 Lord, I believe, 主我们相信 I believe in you. 我们相信你我们相信你是神你是、创造神迹的神在我生命中创造奇迹的神我们以主耶稣的名义祷告阿们请坐下多么伟大的一位神我们所去侍奉的他是如此的伟大如此的尊严、我们来到这个圣餐的桌前请 Craig 弟兄上来分享 a little on communion this morning. So let's just keep that focus of we're connected into the God of miracles, the one who was and is. 圣餐的信息是那一位将要来到的耶稣，他如此的爱我们。Amen. 谢谢牧师。Praise God. 赞美神。那一位要来的将要来到那一位，我们盼望他吗 ？Amen.Amen. Pastor was speaking. 当牧师说的时候 ，Isaiah 53. 以赛亚书53章，牧师就在说我们进入神的境界。这是一个很好的表达的方式，不是吗？神的境界是不一样的，跟我们的境界是我们的经历当中的。在这个圣餐的时刻呢？我们会有一个、我们的生命中的嘈杂声把它关在外面让我们进入神的境界进入、这个神的恩典的宝座在我们需要的时候我们可以接受他的恩典通过这个圣餐的时刻我们可以连接可以有一个、和神有一个亲密的关系有一个焦点在神的身上也问他、邀请他进入我们的生命中邀请他进入我们的同在当中我们会被高举在这个圣餐的时刻我们记得在以赛亚书53章第五节当中很多人就说But he was pierced. This is Jesus. 这说的是耶稣，我们的救主。He was pierced for our transgressions. 他是因为我们的过犯被刺透，因为我们的罪恶被压伤。The punishment that brought us. 因他所受的刑罚，我们得平安；因他的鞭伤，我们得医治。Amen. 赞美神。我们被医治。我们在思想中在身体中在我们的灵当中让我们来认识他通过要吃的饼干通过要喝的杯我们纪念我们要读同样一段经文、是从这个放、这个叫英文详述版中去读、这个英文详述版中他就会讲得更细一些他说我们的救主为什么这么重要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他为我们的罪孽的缘故被压伤他因为我们的、邪恶我们的罪我们的不公义我们的做错事他被压伤因为我们所需要平安所得到的刑罚在他身上因为他的鞭伤他所受的伤害我们得平安我们的需要就是这样有时候在时间当中我们想说我们需要的不是很多但是感谢神他的话语在提醒着我们的需要是真正的是很大的是很多的他的爱如此的大他超越了我们的罪孽超越了我们的错误他看见我们的潜力当我们站起来我们会记得他的大爱感谢他他会在我们里面给我们这样的一个平安那些做不可能的事的
他是做不可能的事的，他在让我们更加完整。当我们吃和喝，我们要记得他所做的一切，他所为了我们的好处而付上的代价，就是今天我们要来纪念的。让我们祷告，来吃和喝。天上的父，我们感谢主，你的大爱，你的大爱超越所有的我们的错误失败。你张开双臂接受我们，通过你的名，当我们忏悔的时候，感谢主。我们今天早上吃和喝这样做，我们是感激你。你在我们生命中做的不可能的工作，让我们有这个潜力。主，我们感谢你。我们是被你提醒，这个饼干是你所受的刑罚，为我们所受的，你所得到的鞭打鞭伤是为了我们医治。感谢神，你让我们的整个身体是完整的。这个杯，主啊，是为了我们得平安。感谢神为我们所做所有的错事，我们记得所有的荣耀归给你，所有的赞美归给你。我们都说阿们。我们吃和喝，给我们的神我们的赞美。Amen. Amen. 赞美神。Amen. Amen. Amen. Hallelujah. Hallelujah. Amen. Amen.Hallelujah. Hallelujah. Hallelujah. To the Lamb of God who's taken away our sin. 给这位羔羊，他拿走我们所有的罪孽，他救赎了我们，医治了我们。最大的医治就是通过我们的灵。Hallelujah. Our God lives within us. 我们的神活在我们的里面。With him. 我们和他同活，在他里面。感谢神，感谢神，感谢神，因为这个甜美的礼物，这个救恩，我们和他的关系，我们和他的连结，我们感谢神。今天我们感谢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是这位羔羊，神的羔羊，他流了他的宝血，为着我们。所以我们可以爱他，侍奉他，和他同活永远。我们说阿们，阿们。请大家坐下。谢谢 Jess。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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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llelujah. 我今天早上在想，现在这个主日学的孩子们可以去上课了，是不是你的？是不是你太舒服了？你是不是要翘起脚来，然后要听到了，准备好？孩子们可以去上主日学。我今天早上来预备讲道的时候，就在想，我说我们星期五的是在墨尔本举行了这个春兰的葬礼。就关于心的，关于心和对心的一个事情，为他们的妈妈，为我们的朋友，为我们基督里面的一个姐妹。神的心对着我们是如此的伟大，如此的怜悯，如此的纯净，如此的这个原谅。他把这个宝血带来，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洒，所以我们可以和他今天有一个关系。关于这个，我读到一些东西。有的人说，
人类有一个新的问题，它需要新的这个移植器官移植，听起来很对，你可以说 Amen 对这点，但是我要把一些东西带出来，是什么意思？当圣经在圣经里面讲到心是什么意思，它不是说把你的心脏这个器官移植掉，不是这个意思，这是讲的是一个灵里面的移植，你需要改变，你可以同意吗？你需要一个改变。我知道我是怎么样子的，在之前我现在是完完全全不同的一个人，从头到脚都完全不同的一个人，都不是关于我改变，而是关于有一个人他触摸了我，就是这个人他是神性的，在你生命中也是一样，因为这个摄像头你在看网上看这个讲道，你的生命，如果你是基督徒，一个神性的力量来触摸你的心灵。今天呢，我要告诉你这是什么意思。那我没有一个完全的准备，今天你就是要相信圣灵会抓住我，把我带到推到一个对的方向上去，对的。所以我们需要圣灵来去带领我们在今天。不是说这是一个糟糕的一个乱七八糟的讲道，而是对神对你的心连结。我们来祷告，主，我们要进入你的话语，今天你今天对我们说什么，你对我们说什么，我们需要知道的，我们为着未来所说的，甚至是今天我们的态度，我们的心灵要改变的地方，把它带到我们的桌前，把它带到我们的桌前，使得我，这是我的祷告，使得我可以看见，帮助我去抓住，帮助我去走进去。你是我，是你要我做的事，我要我改变的事，要我去注意的事，要我去把我们的眼光集中的事。我们以耶稣的名来祷告，圣灵呢来恩高今天的这个讲道，来和我们的心说话，跟我们的心做交流。圣灵，你是真正的老师，我们完全的依靠你。今天以主耶稣的名义祷告，你教导我们，显示给我们看你的真理。请把这个题目打上去，就是人的心。今天讲到题目就是人的心。这是今天我要进入的主题，它是什么意思？我会讲我们的情感，从情感开始，我们的情感里面会有一些意志，我们的情感和我们的意志会互相的交织，就变成了人的心。我们是三个部分组成的，我们有这个肉体物质的身体，有一天就会掉在地下，它不会再老化下去，不再会有再多的疾病痛苦，到一个程度，到一个阶段，它就停止了，它就掉在地下了。然后神会有一天会用一个荣耀的身体去把它替代掉，当然这是非常好的事。我今天不是讲这个题目，这个是另外一个讲道。在这个皮箱皮囊里面是一个真正的你，真正的我。我是一个灵，我有一个灵，它里面有一个魂。我用这个身体，你也用这个身体，不管是它看上去怎么样，它是什么颜色的皮肤，什么颜色的头发，你在用这个，使用这个身体在现在。我们盼望当时间对的时候，有一天我们离开这个身体的时候，这个皮囊里面是有情感，是有魂的，它是有情感，有意志，有灵的，他有一天会去天堂，会把这个皮囊呢丢在地下。我盼望那一天的到来，但是不是现在，不是说很快，直到神回来的那一天。
And there's a trump and a light, we won't get into that. 那也是有一个号角要吹响，这个最后的号角吹响，然后基督的教会就会到半空中与他相遇。我们都说阿们，盼望这天的到来。Amen, amen. So, the heart, the heart of man. So we're not talking about. 我们不是讲这个物质的身体，这个肉肉体。我们讲的是。在我们的里面有一个灵，它有一个魂，有一个思想，有一个情感。当你情感和意志相结合的时候，你就讲到人的心了。他们有一个、感情上的感觉，然后意志就说，是，我要去做这件事，我要往这个方向，这就是心。就是这样。And so,Our spirit as Christians is in divine relationship with God. 我们基督徒呢，和神有一个神性的关系。And so he can affect us. 他来影响我们。Get into today. 所以今天我要讲的就是这个。So I'm just giving you the landscape. 我给你的一个画面，一个场景，就是一个灵里面的一个解剖。你是有灵的活人，你也是在物质的身体当中的。I want to get to this. 我要说到这点。很多很多很多年前呢，或者说也不是很多年了，可能是一段时间之前吧。我讲的一篇道。I had a look at that, and I haven't got anything from it, but there was a title that said the lower and the higher ground. 就是说这个低的和高地，低地和高地。And I want to bring in this concept that.We can either go. 我们可以在我们的情感，在我们的意志当中，我们可以到一个低地，在那里做一个决定。然后我们的心呢，就是在这个低地上做决定。我们可以到一个高的地方去做决定，在神在那里，神在那里，他的圣灵，他的影响力，他的话语，他的大能在那里。我们可以到这个高的地方，在需要的时候，你要去哪里呢？你要去恩典的宝座前，你到这个高的地方去，你和神相互的交通。你说牧师怎么做呢？如果你听不见神的圣灵的话声音，很多时候大部分的人我们听不见，我们要读神的话语，从他的话语中去研读。很多人会给你一个地方，告诉你什么地方去。进入诗篇，进入这个哥林多书，进入罗马书。你把你自己带到这个地方。Because you have certain emotions, 你有一些情感，你有一个意志。你要和神说的话要去对齐，你的意愿要和，但是你的肉体呢，在这个低地的地方，它的这个肉体的声音是非常的负面的，是对你没有好处的你就会越来的就越这个忧郁，越来越对，就神说要上来，要上来到 高地上来，我 要和神一起交通，和神一起交流。所以我们为什么去教会呢？为什么去一些学习圣经的一些聚会？你们这些人来到高的地方，你不再在一个低的地方，不再在停车场的地方，你离开了这个家里面的低的地方，你在星期天来到一起互相交通，以神的名义互相的交通，根据他的话语，听他的话语，到一个高的地方来说，是的，阿们。不管你的肉体做什么，不管你的肉体说什么，你的情感在说什么，我要看见我的情感是不是和神说的话语是应该是对齐的，我应该怎么去思想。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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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men. I tell you whatI got a lot of respect for Steve Hill. 对 Steve Hill 这个牧师，我有非常多的尊敬。You know, he struggled with that cancer. 他跟癌症搏斗了很多年，他也很年轻。
但是他总是到一个高地，他和神一起交通。你们中间有些人不认识他，他是一个传道人、布道家，他为很多的疾病得病的人啊、成千上万的人，就是因为他的祷告，因为他的事工而得医治、得拯救。那为什么他是癌症而死？我不知道，我也不会去深究这个问题。我只知道他只是不断的到高地上去。仰望神的话，仰望神的应许。所以我要对基督徒们说的是，神是对的，神就是对的。我们必须要去在神的这个话语中去扎根，不管我们得到了什么，遇到了什么事，这是一个新的决定。 Steve 有这样的心，我要我们大家都有这样的心。不管我们生命中发生什么事，不管谁对你做错事，不管你的这个也许你的这个基因对你做一些坏的事情，你的妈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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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这个基因，然后就带来癌症，我不管。不管生命给你什么，让我们和神一起，让我们看神的话语说过什么，在里面去扎根。 Steve 他死的时候他并没有失败，他爱神，神也爱他。 Amen。他去面对的是一个很恐怕的事情，可怕的事情。但是他在全力以赴的和神在一起。有一个低的地方，有一个高的地方。如果你感觉很糟，回到你自己私人的身上，因为里面会在我们的生命中，在我们的社会当中有很多的这个忧郁症，非常黑暗的想法，负面的想法，这是一个真实的事情，这是一个真实的状况。人们呢？我们有没有题目？我没有这个时间计时，这是真实的，也不能去拒绝他。你要去同情人们，他如果有忧郁症的话，在这个忧郁症的状态中，你要为他祷告，你要去鼓励他们。这是肉体，但是神说的是什么呢？神说的是什么呢？你要去鼓励他们说，神在说的是你，他爱你，他要你在他的国度当中，他要你去在永恒当中花时间和你在一起。把这个正面的东西带进来，把神的东西带进来，把他们从低地拉到高地上。我们当然要对人有同理心，有同情心。你说这是关于别人，不是，有时候不是总是关于你啊，有时候是关于别人。我需要开始讲我的道了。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有一个故事啊，我要把这个故事带到桌前。关于大卫，大卫是我的榜样。关于这个低地，在有一个时刻，在低地，他到了什么低地？那有一个经文，你知道这个故事吗？就是大卫王啊，在旧约里面的大卫王，他是王。他要做的这件事，他看见的很远这个女人，他的肉体就进来了，他的情感就进来了，他的思想就进来了，他的情感和他的这个肉体的情欲就连接在一起。我要讲这个，我然后再讲到我们自己身上，看看我们可以从里面学到什么。在这个撒母耳记的十一章，我不知道我要读多少。You got some scriptures, thanks. 谢谢你。Okay. It says in the spring of the time when the kings go off to war. 说过了一年，在列王出战的时候，大卫又差派约押率领臣仆和以色列众人出战，他们就打败了亚门人，围攻拉巴。大卫人住在耶路撒冷，他把军队差遣出去了，他们得胜了。然后一日太阳平息，大卫从床上起来，在王宫的平顶上游行，看见一个妇人沐浴，容貌甚美。
And David sent someone out to find about her. 大卫就差人打听那妇人是谁。有人说她是以莲的女儿，赫人乌利亚的妻八十八。And the wife of Uriah, the Hittite. Okay, so David sent the message to get her. 大卫差人去将妇人接来。那时她的月经才得洁净，她来了，大卫与她同房，她就回家去了。所以大卫就是犯了奸淫罪，跟她睡觉了。于是她怀了孕，打发人去告诉大卫说：“我怀了孕。”大卫做了什么呢？大卫差人到约亚那里去，他想要去掩盖他的罪行。请把这个经文打下去。大卫想要掩盖他的罪行，他所犯的罪行，就是别人的妻子，他跟人别人的妻子睡觉了。他跑到了一个低的地方去，他让他的情感通过肉体情欲来作用，他的意志也和这样的情感联合，说我要这个女人，我要这个情感，我要感觉到的这个情欲，这个感情让它起作用。他到了这个低地上，他就去看，在房顶上看见这个八十八，他就决定了要去和他犯奸淫。在这个低地上，就是大卫做的事。但是他没有在这里停下来啊，这是一个人，是神所命定的一个人去命定的这个人，他做王。我回到这点上，然后有这个《使徒行传》里面有一章，他也说，我不会读太多，但是我会读一小段，《使徒行传》十三章。讲到以色列人，也讲到这段经文，就是四十年呢，他们怎么在旷野，然后又去打败了迦南地的人。450年之后，神就给了他这个地，然后这些人又要王，神不想给他们王，但是他们一直要王。这些人都是在哭啊，在喊啊，在求啊，一定要王。然后就神就给了他这个，给了他们。一开始是扫罗王，后来就是大卫。在扫罗被废掉之后呢，就有大卫王。这是我要讲的关键的经文。神就是他的旨意说，神说，这个我寻得耶西的儿子大卫，他是合我心意的人，凡事要遵行我的旨意。哇哦，牧师，这个人呐，神把这个人放在这个位置上，他变成了王，他是以色列的王，他要做神让他做的事，结果他跑到一个地方去，他没有做神让他做的事。怎么回事呢？是什么让他跑到这个比较低的地方去呢？比较不堪的这个地步，他的心怎么会沦落到这个地步？我知道这是旧约，但是神的恩典在，你听我说，神的恩典在旧约和今天的新约的时代是一样的。当然在旧约是有一点方式是不同，让我来解释。神的恩典到人的，神的影响力在他的能力在人的身上是从外面到里面去工作，在旧约的时候。现在我们在新约的时代，神的恩典从里面出来流淌出来，满溢出来到外面，因为我们是重生的得救的，神可以住在我们的里面，他可以这样做。哈利路亚。但是神，大卫没有在这个时候，他的肉体非常的非常的强烈，这个诱惑太大，他也没有去寻求神的恩典，给他能力去战胜这样的诱惑试探。你没有听懂我的意思？今天呢，我们有一样的一个境遇，在基督徒，在这个世界中的基督徒，我们讲到基督徒，你和我。
我们也遇到试探诱惑，也许不是 这件事，也许不是淫乱在你面前、啊、给你一个犯奸一个机会，这是不是，也许不是对每个人都有这个机会，也许是憎恨，也许是不原谅。我们有很多很多的机会在我们生命中不原谅憎恨别人，我们有很多人的心，人的心，这是关于什么？是关于低还是高？当一个诱惑来到你面前，那我今天给你这个信息，我们必须要，当这个诱惑试探来到的时候，当你的诱惑试探来到的时候，在低的地方，在这个世界中，在这个物质的世界中，在这个地方，这个情感的一个灾难，一个情感的一个波涛汹涌在发生，在这个空间当中发生。当神对我们说，他今天他那个时候对大卫也是这样说，不要在这里停在你的这个情感的波涛汹涌的地方，不要去决定有意志力去做这个你要做的，到一个高的地方，进入到我的内院，到我的院子，到我的院中，用赞美，用敬拜来进来，因为大卫是一个带敬拜的领袖啊，他是非常好的，他是非常好的，非常棒的，他是最神的最优秀的这个敬拜领袖，他写了很多歌。然后大卫就失败在低地的地方，原因是因为他不想要到高地上去。你也会失败，当诱惑试探来到你生命中，当诱惑试探来到你生命中，如果你留在这个情感的 你对响应这个情感的呼召，你就会失败，因为神不会来帮助你，因为神的情感 他不会来到你的房间中，不带到你的空间中，来到你的地方。你可以去读圣经，你可以去引用圣经，什么都没有用，你要走出来，走上去，往上走，走入，走入 Amen, 神的地方。我非常的感激大卫。我要回到这个这个画面，有的人可能不知道，也许网上听到的人还不知道，大卫没有真的停在那个地步、哦、他不只是说他满足了他的情欲，然后他还要掩盖他的罪行。所以罪呢，在罪之上，在罪之上，罪上加罪，罪上加罪，到了一个地步，他要把这个跟他犯奸淫的女人的丈夫杀了，谋杀，结果这个男的真的死了。那我可能没有时间去讲这个故事了，我们快没时间讲这个故事。所以他就是把这个女人的丈夫杀了，谋杀了八十八的丈夫，让他被谋杀了，在打仗的时候，因为他把他放在一个前线的位置，所以他就是 99% 他就会被谋杀。后来就发生了，然后这样他就没有罪了，就是掩盖他的罪行。一开始他想说啊，好吧，我做一件简单的事，我把这个让乌利亚回来，然后让他跟他妻子同房，然后他就可以掩盖罪行了。后来结果没有发生，然后他就想把乌利亚谋杀，结果乌利亚死了。你们这些人，当有些事到你面前的时候，不要在肉体中停留，往上走。怎么往上走？当你真的是，你懂我意思吗？当你这一天过得很糟糕，叫做头发乱的糟糕的日子，你可以用这个成语，就是说你就是说他今天感觉不好，他今天不要去敲他的门，他是很生气，他今天不要跟他讲话。有没有这天呢？你就是非常的负面，你讲话都是横着出来的，你这天怎么出来，怎么走出来？当你的情感，忘记你的情感，
你没有负面的情感，你会，你不要跟着情感停留太久，你怎么出来？人只是情感在那里，这个负面的情绪在那里，坏的负面的思想在那里，怎么办？你上来。我读一段经文，在网上你需要安慰，有时候你也不需要去牧师那边承认你自己的尴尬，你的失败。有时候你 打开圣经，打开经文，你再读，再学习，再去仰望神的话。不要去管你的情感，你的意愿就是去要看神说过什么，一点一点的，你开始被他影响，被神来影响，被神来影响，他的同在会来到你的生命中，来到你的空间当中。Amen. 会的，会的。如果你没有这样的力量做到，就是我来所有的人就是我去鼓励你，你可以去到一个比你更属灵的，正属灵上更成熟的人面前，让他跟你一起读圣经，让他为你祷告。他不会把你的错到处去宣扬告诉别人，去看他们。如果你自己做不到，去为邀请他们跟你祷告，邀请他们为你祷告，就是一个祷告。如果有人是可以来去为你祷告的，让他们跟你祷告。 Amen. 所以我来看这个怎么会影响到我们，怎么会合适我们来用。我们看见吗？怎么可以被我们所用？这个故事我们可以得到经验教训。我们有一个情感的风暴，我就在鼓励你不要停留在这个地步，在这个低的地步。大卫的罪是很大的，但是他找到了出路，他找到了神的神的原谅，他悔改了。你说什么？我在这里，我感觉到我对谁我说错事，我对别人讲不好的事，如果你因为别人做了一件错事，你就完全的诋毁他的他的品格，是不是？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说，嗯，如果他做了一些，也许你要跟他们说你对不起。我们要到高的地方去，我们的标准是对的，我们的标准是高的，我们的标准是高的。我们看了那个奥林匹克运动会。我们第二个，他得第二名是吧？得了银牌，他差不多很高很高，非常，他是这个跳高是2米2米，因为他讲到他的这个信仰的见证，有没有看到这个视频啊？非常好，非常好。因为他是非常高，也是不一样的，他们就找他，然后他就讲到他的信心，接受你所有的，不管你是高的，是矮的，是非常瘦的。如果你是他，一米的一个跳高的板，你要去跳，在生命中说可以一米的这个。有些人呢，我们的这个标准很低，我们如何去怎么会跟别人回应怎么会回应别人，怎么做为人处事，我们的标准非常的低。我说了几句话不是太糟，因为你的标准非常低，但是神的标准非常高。他说你是我的公义的人，你是被耶稣基督的宝血所覆盖的，你是被神的宝血原谅的。
And we have a, not an earthly inheritance, but a heavenly inheritance. 我们是有一个天堂的一个继承权的。 我们是被他祝福的。 God set this bar up here. 神的标准很高。 And he says, I want you to live. 我要你活的，不是根据肉体，不要像大卫王在地下做的那样，不要像你上个礼拜做的那样。 我要你在一个更高的标准上，我要你去原谅那些恨你的人，不要你为你的仇敌祷告，阿们。这是这个我们的标准。我要你对你的仇敌、对那些恨你的人做好的事情，就是不要在是个世界的，不要以眼还眼，以牙还牙。 我们到一个高的标准，高的地方去。神会给你恩典和能力，活在其中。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 These decisions you make, 你做的这些决定, these higher level decisions, 这些高程度的决定, you're not alone. 你不是一个人, God says, 神说, God says, I am with you. 我和你同在, I will never forsake you. 我不会离弃你, I'll be with you. 我会和你在一起, the end of this earth, 直到地极, and I'll be with you for eternity. 直到永恒, Hallelujah. And by my spirit, 通过我的灵, I will empower you. 我会给你能力, to live 去活在, 你应该活的地步， 神给我们这样的一些标准， 为人处事的标准， 不是只是去遵守， 而是给我们一个更丰盛的生命， 更高级的生命， 更高的生命， 一个可以祝福别人的生命。 你应该是一个， 祝福别人的一个机器啊， 走来走去的， 你是基督徒， 每一个人， 你们中间每一个人都应该是对别人的祝福， 你是走来走去， 给别人， 分享别人祝福的。 哈利路亚， 需要去学习如何为得病的人祷告。 如果你祷， 如果你得病了， 你让别人给你祷告， 不断的祷告。 Steve Hill 牧师， 他是一个， 传道人， 他相信， 让别人为他 祷告，他就是这样做的，他也为别人祷告。神的话语昨天、今天、明天都是一样的。哈利路亚，我不是要下到这个地步，我不管我的情感说什么，我不是每天都感觉很好。嗯，不，我不是每天都感觉很好，我们都是人呢。我知道这是没借口的，但是。 我不是说对人的这个存在每一天都充满了就是无限的精力。 这个 Alex 在翻译成中文，他可能会把它抱歉。这是我不是对我的人类的存在每一天都是充满了精力、充满了无限的生机，和这个热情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但是我在祷告说，主啊，你今天让我做什么？我感觉到被你带领做什么，我就去做。我们要变成一个走来走去的祝福别人的机器。我不是说就是好像机器啊，是一个冷冰冰的，不是这个意思。 就是说，去我们有一个人的心，但是被神带领去做神要我们做的事。我要结束这个讲道。你知道这个头脑，记忆，你的心中思想中所想到的东西，他会记得很多东西，他也会去就是用逻辑去给出秩序。 我们的情感热情是从心中来的，就是和神给我们的事情中要去连接，要去找出神让你的目的。你们年轻人，你的生命的目的是什么？神让你去哪里？神让你做什么？你们老一点的人呢？神要你做什么？第一件事就是，他要你和别人连接起来，要告诉他们关于耶稣基督。 关于十字架上的耶稣，关于神的爱，我们都有事情要做，这是我们的标准。阿门。我快要停下来，在这里结束。
我要鼓励你，你不要停留在你的低谷当中，你的低谷当中，生命的低谷当中，在情感上，在物质上，摩西在高山上这么多天，我们也可以这样，在这个高山上，在每一天对我们的神说话。嗯，我们都站起来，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在我祷告之前呢，祷告结束之前，神要祷告，我就为你祷告。因为你知道，有的时候我们不能够从我们的洞中出来。比如说，我们是有忧郁症的；比如说，我们真的是没有信心。你需要有别人有信心的为你祷告，就是关于这个基督徒都关于就是我们的信心所真正的焦点。我们不是说只是祷告，我们还要说神的话，宣告神的话在人的身体上，在神的思想中，我们相信圣灵去做一个工作。当这个祷告出来的时候，这就是高的地方。也许不管谁在你面前，他在低的地方，但是他想要到高的地方去，在医治，在释放，在解救。这是我们怎么做工的，你懂吗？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感谢你为今天，感谢你在这个聚会当中，我们来到一个高的地方，来到教会当中，高举神的名，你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做的。我们到了一个高的地方，他把我们带到你的内院，你的院宇，到你的宝座面前。主，我们在这里，在灵里面，在真理里面，我们在敬拜你，在赞美你，我们给你所有的尊荣和赞美。你是我们的神，你是我们的救主，哈利路亚。主啊，这个礼拜给我们机会去分享这个奇妙伟大的名字，给他们这个希望，我们所有的这个永恒的希望，为了未来当中，因为没有人是失丧的啊，很多人都被解救。以主耶稣的奇妙伟大的圣名，我们都说阿门，阿门。好，我们星期三晚上7点跟你们再见。下个礼拜我们再次会回来